Hello， 今天是诚信新爸爸的一天，我先把它拿出来哈。一杯花生拿铁，一杯冰美式，还有一个黑森林蛋糕。我的下午茶开始了，把它打开哈。满满的巧克力，回来忘记把它放到冰箱里了。黑巧克力蛋糕配冰美式，绝。这个花生拿铁是他们家的秋季限定款，应该是还不错，有一点花生香味，喝不了苦的可以喝这个。